中国三大行一口气订购292架空客飞机，波音令人失望。中国三大航空集团南航、国航、东航一口气订购292架空客飞机后一事，引发美媒高度关注。美媒称，这是空客公司有史以来最大的订单之一，有助于巩固空客在华市场地位，对空客的老对手美国波音公司造成巨大冲击。此消息一出，波音果然坐不住了。波音公司发言人7月1日发布声明表示令人失望，抱怨中美两国间的地缘政治差异损害了该公司的业务前景，并敦促中美间进行对话。据美媒报道，该发言人在声明中表示，作为与中国航空业有50年关系的美国最大出口商，地缘政治差异继续限制美国飞机出口，这令人失望。声明还补充说，该公司会继续敦促中美两国政府进行富有成效的对话，以帮助订单和交付能够迅速恢复，因为波音对华飞机销售历来支持数以万计的美国人就业。美媒援引分析人士的话指出，传统上，中国航空公司会在国际航空业双寡头之间谨慎平衡交易，以保持最大的影响力。而这笔订单是中国发出的信号，对波音公司造成了极大的伤害。美国航空航天分析公司的分析师阿布拉菲亚认为，通过优先考虑对中国航空公司的订单交付，空客可以进一步挤压波音的市场地位。他指出，就像你在世界其他地方看到的那样，中国人正在为卷土重来做准备，很明显美国处于劣势。7月1日，中国东航、中国国航、南方航空3家航空公司发布公告，宣布分别向空客公司购买100架、96架，共计292架空客 A320neo 飞机，交付时间为2024年至2027年，总计金额372.57亿美元，折合人民币逾2400亿元。据媒体梳理，此次交易均为三大行有史以来订单数量最大和订单金额最高的单笔订单。A320neo 是空客 A320 系列飞机的改进机型，得益于客舱优化和发动机的进一步改进。空客 A320neo 系列飞机的单座燃油效率比 A320 系列提升 20%。系列名称中的 neo 是英文 New Engine Option 的缩写，即新发动机选项。为什么三大行同时购买空客飞机？中国民航大学航空经济研究所所长李先生接受媒体采访时表示，当前三大行集体购买可以获得较大折扣。另外，当前购买波音飞机可能面临一些非经济因素带来的风险，所以适当多采购空客飞机，对中国民航发展是保障安全的必要措施。空客第一时间在官网确认了这一消息，称这笔订单展现了中国航空市场的积极复苏势头和繁荣前景，以及客户对空客的强烈信心和坚定认可。截至5月，中国航空公司拥有的在役空客机队总数超过2070架。空客公司首席商务官兼国际业务主管克里斯蒂安·谢勒表示，我们赞扬整个空客中国团队以及我们的客户团队所做的出色工作。他们在艰难的新冠疫情期间进行了长期而广泛的讨论。美媒同日报道指出，这是空客公司有史以来最大的订单之一，有助于巩固空客在市场中的地位。同时，对于正在与波音公司争夺亚洲最大经济体中国市场主导地位的空客来说，赢得中国3年来首批大型喷气式客机订单，无疑是一个成功之举。同时，美媒还指明了这一采购合同对波音公司的巨大冲击。文章称，波音公司历来将中国一家航空公司视为其最大客户，但其最畅销的737 MAX 机型发生2起坠机事故后停飞，以及中美之间的政治紧张局势加剧，导致波音和该公司间的业务往来放缓。因在印尼和埃塞俄比亚发生2次空难，并造成346人遇难。737 MAX 型客机于2019年3月终止运行。同年12月16日，波音宣布，计划从2020年1月开始暂停生产737 MAX。此后，波音一直致力于推动 MAX 复飞，但报道提及，上述中国航空公司于今年5月
取消了采购100多架737 MAX 飞机的计划，原因是交付存在不确定性。此外，中国的其他航空公司也都没有表示，在737 MAX 正式恢复运营后，他们是否会恢复使用该机型。中国是737 MAX 客机2次致命坠机事件后，首个停飞该型飞机的国家。一直以来，中国市场是空客及其美国竞争对手波音的一个关键市场，两家公司都在努力扩大在华业务。但自从 MAX 停飞以来，空客在争夺客机订单和市场份额方面已经遥遥领先于波音。美媒2020年1月就曾报道，737 MAX 停飞影响了波音2019年的整体表现，其与竞争对手空客在飞机交付量方面的排名发生逆转。去年12月，澳大利亚最大航空公司澳航和新加坡航空公司在一天内相继与空客签订协议，分别购买40架和7架空客飞机。这被美媒评价为波音24小时内连续遭到2次背叛。值得一提的是，澳航曾一度是波音的忠实客户。与此同时，空客正在努力提高产量，以满足激增的需求。据空客官网介绍，截至2022年5月 ，A320neo 系列共收到来自130多家客户的8000多份订单。自6年前投入服务以来，空客公司已交付超过2200架此系列飞机。为了满足日益增长的订单，空客正在推进雄心勃勃的计划，到2025年将 A320 系列客机的产量提高到每月75架。